剪下来里面这么脏哦。对啊，这里面还有啊。咦，哎，你知道吗？我刚刚这样给你随便摸，马桶还要脏500倍。我的老天爷呀，实在是很难让人想象哎，洗衣机竟然比马桶还要脏500倍。哎呀，塞，哎，你跟我说，在这工厂里面有一个最贵重、最有在哪里讲？反正特那个殊药水，谁教你调的？师傅啊，你还有师傅哦。对啊，所以你怎么冲？我没有这个药水，你也没办法洗啊，这么厉害。真的啦。哦，到好了，对，趴下去就好了。你有没有看到？它开始在摇了。你变魔术哦！它起泡哎！因为它会咬洗衣粉。哎，塞呀！我回去的时候就给我装一罐好不好？不可以啊！你啊我收工要干嘛？这个洗衣机这样比马桶脏500倍，啊，那是洗衣机在洗的，我没有研究洗厕所的。有气巴拉的。带回家。